欢迎两位哈。这个今天谁要来的？我要来的。要来干嘛呢？我不想跟他过了，想跟他离婚。哦，结婚多少年啊？12年。有孩子吗？有，有一个女儿11岁了。哦。当初我们结婚的时候，他二婚。啊。我一点都没介意。嗯。但是到后来，他特别不负责任，从来不考虑我的感受，所以我现在真的不想跟他过了。都是一些鸡毛蒜皮的小事儿，没有说是大的矛盾。他总是说是猜忌我，对我现在是越来越不没有信任度。啊。那你吃饭的时候跟朋友吃饭的时候，你为什么不带着我呀？吃饭玩每次回来那么晚。我吧，我接触的一些朋友呢，都是说是去谈一些正事，不行，不就像他想的说 KTV 啊、舞厅啊、歌厅啊那些。每次女生那么多，你为什么不带着我？为什么别人可以带家属，你就不可以带家属呢？带家属，因为我是主办方，因为我去招待我的朋友，我再带一帮家属去，这样的不好。我问问吧，好不好？您第一段婚姻是因为什么原因没有走到底？非常短暂。嗯。因为我的应该现在呢。来说应该是前妻吧，嗯，那他是我们结婚一个月就离婚了啊？为什么？因为他只是需要给他父母一个交代，需要一纸婚书。那你们那会儿谈过恋爱吗？跟他？属于闪婚那种吧。哦，闪婚闪离是吧？对对对。后来就跟他认识了，你们就结合在一起了是吗？对对对对。资料上面说两位都是自由职业对吧？对对对。您是做什么的？我是做食品地区代理的。啊、哦，食品地区代理方就是，有一些生意上的应酬，对 对, 对，我是可以这么理解，对吧？对对。你现在刚才说他，你有点怀疑他，对吧？因为出席各种场合他不带你，是不是？是。啊、你一般都组织什么样的活动呢？我一般组织都是说是，开一些招商会，小型的招商会。嗯。因为我是做的地区代理。嗯，接触的一些的客户呢，都是女性居多啊，所以说呢，他就是对我有一些猜忌。现在为了挣钱，为了生计，也得说是达到他们的满意，达到维护他们。是经常陪他们喝酒吗？还是什么？喝酒我倒不怎么喝，一般我们都就去一些茶庄了，喝茶，谈一些正事。哦，就是喝茶。对对对。但是他就介意你喝，带别人喝茶，不带他。他只是介意我什么呢？介意我和异性接触。哦。做生意一定牵扯到个投资问题，对吧？你们投过资吗？投资上有分歧吗？有。啊、哦。他跟别人一起养猪的时候赔钱了，赔也挺多的。啊、那我们投资的话，大家伙都是奔挣钱为目的而去的。挣钱是他自己干的时候不是说个人能去啥能去那个给控制的。凭什么要跟朋友合伙？你哥们你就得带着，到最后呢，是不是赔钱了？赔了多少？赔了挺多的。哦。好几十万。几十万块钱。这个你说自己干挣钱是什么意思？非要带着哥吗？因为当初我自己养猪的时候特别好，特别挣钱。完了，他朋友看我干的挺好的，那天就给他拽走了，在外头不知道俩人说什么了，在外头一天把合同签了，回来就因为这事儿，我跟他干了一星期。嗯，后期运营不下去了。我说什么他们都不听，因为他们没干过，没有经验。啊，这种投资是失败了一次还是多次失败呢？除了这个吧，再就是因为我家房子事儿，因为属于我老婆婆家房子事儿。你老婆婆家的那不是他家的房子吗？这陈芝麻烂谷子就不知要为什么不能说呀？啊，说一下说一下，我们听听。你那时候多不负责任，跟我把婚都离了。啊？哦、因为这个事情嘛，就是，那还真得说说这事儿，还复杂了呢。这个事情吧，长得就是我们有一个老房子啊、嗯，开发商需要动迁，我想借这机会呢跟开发商去谈啊、嗯，我跟他谈呢说的这房子我自己动自己盖，自己盖呢、嗯、会增值，但是呢自己得投资一部分。想投资个50万左右吧，啊，我就跟我爱人去商量，我说的，咱们呢自己掏的钱，投资盖完这房子它会增值，因为确实，因为照现在的市价来说呢，应该说是能翻到2到3番吧。你怎么不说主要的呢？就因为写房子名字呀？事情是不是得一步一步说？啊？咱不能说。你说些无关紧要的。我大事小情都包容你，所有事情呢，我能扛，我不会让你去知道，不会去告诉你。那人作为父母，人都希望自己儿子跟儿媳妇都好好过日子，哪有想着父母这方面，我也能说我自己能挡住的，我挡住。不，这事儿怎么了？咱们说事儿啊，不吵啊。就因为他互相不那我们俩互相现在信任度越来越少，嗯，然后呢他不信任我，我父母呢就看出他俩能看出我俩能不能过长，因为下面还有孩子，就是以后要是切得少妈的，
他们的顾虑非常大，因为这个房产呢是写到父母的名，父母的名呢就是，我说有，如果说是我盖的房子吧，跟开发商呢就得有一个协议，这房产呢必须是我的名。后来呢？后来呢？父母说的。他父母非逼我跟他离婚，怕我分房产。怕我父母呢考虑说你们总这么样的吵，因为如果哪天把房子给你们，你们哪天再过不下去，互相呢，孙女到你们姑娘的时候呢，孙女的时候呢，连个完完整整的家都没有啊，就为这离婚。这次呢，说也是家庭聚会类型的，回来了。回来之后呢，聚在一起也唠一些嗑，完了出去逛街。这个老婆提的问题提得特别好，就是你为什么不跟我唠嗑？你不跟我逛街，你跟人家逛街呢？以前吧，我也跟他唠嗑，但是经过就是这段时间总吵架，他对我一点都不信任。咱这么说，我出去吧，和这些所有的客户去跟他们交流，跟他们沟通，每天的精神就是绑得非常紧。回家呢，我就想安安静静的休息。他呢，我一回家呢，就跟反间谍似的，查我这个，查我那个。所以说我跟他说话要非常小心，非常小心。那还不是因为你跟你前女友，你俩又说又聊的？不，这怎么还有前女友的事儿？我每次一回家，他那电话聊的呀，有说有笑，跟看电影似的。他从来没寻思啊，媳妇儿你回来了哈，没有。完了，我就寻思这跟谁呢？客户打电话也不能天天聊啊。那天我问他，我说你跟谁打电话？他说啊，我前女友。我们以前也处过一段时间，他这段时间呢，就是感觉感情可能是受了点波折吧。就是、他受波折给你打什么电话？他受波折他就找你呀、他给我打电话了。你考虑过结婚了吗？有孩子吗？我就是因为考虑这些，所以说我不怎么理他。就是你打了电话不理，还天天接电话呢，还有说有笑呢。那天告诉我没给你打电话，光接了。那天我拿他身份证去查去，一跟人聊好几十分钟，都给我气的都不行了。回家我说的，他说你查我隐私，你要不给人打电话，我能查你吗？第一是前女友，第二是姐姐，还有别的吗？有。因为我白天开车嘛，7点来钟，完了到晚上我就老早就睡了，8、9点钟，刚睡挺香的，电话响了，我一接喂挂了。等他一接呢，人有说有笑，跑阳台了，卫生间去聊去，一聊聊那么长时间，完了还不是说今天打明天不打了，还整个天天打电话，搁谁能受得了啊？最起码这个接电话是一个礼貌的人，最起码什么礼貌？半夜10点天天打电话正常吗？你说我不接电话吧，他一直响。我接电话吧，怕影响他休息。跑阳台、跑卫生间一聊，还可高兴了，有说有笑的。像他们是夫妻，像我是多余的似的。他为什么给你打电话？他这段时间就是以前处过一段时间，也是我以前一个女朋友处过一段时间。他现在就是说是感情是
当初我们分手的时候，他把我甩了，把我甩了之后又去和别人去处，感觉说我没有，别人没有我对他好怎么地呢？所以现在就想以前怎么怎么地。我说我现在都结婚了，孩子都十多岁了，不可能说再有以前那种情况。但是呢，他就晚上一喝多了，一到两三点钟就打电话就慌了。我把他的电话挂了呢，他换别人电话打，因为他那个场合朋友特别多，谁电话都有，我不可能挨个电话就给他拉上黑名单。响了之后呢，我要不接的话，他一阵响。人在喝多的情况下，什么事都能做出来。你说我要接电话吧，在他怕影响他休息，我只能说跑到外头去接。这个事情他就感觉好像是我跟他真有什么事儿。你这跟他解释过吗？我解释他不听，他就一门心思就寻思我就跟他有事儿。好，明白了，那应该怎么办呢？我们求教一下老师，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。作为女性，我特别想说，我特别痛恨男人接电话的时候鬼鬼祟祟的到厕所、到阳台、到一个另外一个地方去。我先生跟我在一起这么多年，他永远电话会当着我接，除非什么时候呢，孩子旁边吵，然后跟这边说不好意思，我孩子吵，我现在给你换个地方，然后给我打个招呼过去。我觉得你坦坦荡荡交代一句没有关系。比如说你跟你电话那边说不好意思，我太太休息了，我现在你等一下，我到阳台就跟你说。你有这句话，我想你太太也不会这么难过。所以说你所有做的一切是他造成今天他不信任你的基础，你做的所有的事情都是在伤害他。你只是想我方便我舒服，甚至于男人，其实我能理解男人是很喜欢女性对他的这种依赖感、好感，或者是这种隐隐约约这种透露出来的这种倾慕的。你是很享受这个过程的，你享受你那个姐姐拿你当弟弟这种男女之间说不清楚的东西，你也享受你的那个前女友在他脆弱的时候向你求助。但事实上在生活中你都不是他们的选择，你选择的是你太太，但是你在跟他们的这个相处中没有考虑你太太的感受，你只考虑了你的感受。所以孙先生，我觉得你在婚姻之中的界限感处理得不好。人和人是要有界限的，不管是跟异性是跟父母，你要知道你生活的核心是你跟你太太，而我们听下来太多的是你照顾父母的感受、照顾客户的感受、照顾你前女友和姐姐的感受。但是你太太一直在努力的，她记账、她送货、她去做这些实实在在的事情，然后再顾着这个家，然后在你需要的时候为你离婚，在你想要的时候陪你复婚。所以孙先生，如果你真的很爱你太太，你先要尝试着理解她所承受的是什么。我觉得你太太对你还是有感情的，如果你真的跟她一条心的话，她会给你机会的。好，谢谢，谢谢赵老师。谢谢老师。谢谢老师。我问你几个问题，你坦白的回答。你是不是觉得这个女人特傻？她特单纯。就这么些年几乎对你言听计从。你说怎么投资就怎么投资，你说怎么做生意就怎么做生意，你说离婚她就离了，你说复婚她又复了，她多听话。但今天你搞不定的，对吧？对，你知道为什么你搞不定吗？男人往往聪明反被聪明误，女人常常是能容能忍不能骗。你会发现一个真正爱你的女人的时候，你经济条件不好，你颓废啊，你脾气大，你打男子主义，她几乎都可以忍。但唯独在忠诚这件事情上，女人是绝对不可以忍的，哪怕是有一点点嫌疑的时候他都不能忍。但男人觉得自己好像很聪明啊，你看以前那么多事他不都听我的了吗？哄哄不就好了吗？但你不了解女人，一旦在忠诚的这个问题上出现问题的时候，他就都不能忍。所以说不要觉得自己好像很聪明，跑到阳台上去接电话，然后再享受几个女性的温存，感觉自己能够玩得游刃有余。但在这个问题上女人是绝对不妥协的，因为这是女人最后的防线，不要去触犯她的底线。当然我也相信她应该没干出什么实际上的事，但她一定是想入非非很久。因为一般像这种单纯的女人很贤惠也很听话，但多少有点不解风情，而那些女人可以满足她。你比如说情话你不会说吧，撒娇你也不会吧，你整个站在场上就是直愣愣的东一句西一句的，
所以久而久之他就不太喜欢你这样的女人，他喜欢那些在电话当中可以跟他打情骂俏的女人，当然那些女人没有一个真心是对你的，所以这也是男人最大的矛盾点，就贤惠的妻子糟糠之妻不懂风情，但是一心一意跟你过却不浪漫，而其他那些卖弄风骚的女人似乎能够给你暂时的热情，但是又不会真心对你，所以说才有了那句话嘛，最浪漫的事情是陪你慢慢变老，你要懂得欣赏这种浪漫，就这样。谢谢老师。时间留给你们自己，一起进入黄金六十秒。媳妇儿你放心，我以后呢咱们俩会互相多沟通，我不会说再让你再做一些引起你误会的事情，咱们以后好好过日子，不要每天总是吵架，真的很累啊，你多考虑考虑我的感受。行，我以后会多考虑你的感受，跟我一起回去吧。请亮灯，谢谢两位啊，请回啊。一对夫妻坎坎坷坷12年来请关门啊，其中历经了婚姻的变化，12年的婚姻出现了一些危机，还好危机在一个可控的范围之内啊。好了，看看他们自己的选择是什么吧，请开门。还不跑过去还拿个劲儿，哎呦你别动，他是真乐呵啊啊，有请我们的小花童，有请。行了，那我们来见证属于他们的浪漫时刻吧，各位请见证。转过去面对老婆说话，我现在不知道用什么话语来表达我现在心情，感谢你继续和我走下去，我会一直对你好的。你不会说你就抱抱他吗？